哇，双重节目吼，真心吼，就咧看到你妈身上带来东道界、武强界几个作品啊，排练然后啊，吼，其他然后还有可能武强身上的像软陶安永界作品，哇，你阿贤聪哦，其实这个是另外一个故事，难为只故事咧吼，其实贤聪做咧看到，像这个是手机袋。什么哦？这个是手机袋，然后这个是一个文创的这个童花，你懂？童花系列，童花系列哈，大家可能会觉得说，嗯，这个有什么特别的？哎，其实它很特别，哎，因为安永改文创的产品，其实可以加入了我们台湾的元素的地图哦，所以其实这是另外一个。但是我知道，我刚公狗改新建一堂历史工，这个老师其实本来是一个。珠宝设计师哦，听起来就很厉害，对，听起来就很高端，上档次。对 ，Ingo 可能因为因为他可能就是想说，可能家里的一些照顾小孩，照顾家庭，顾家庭啊，照顾谁？所以他忍痛，对，对，砍奶，流泪，放弃这个，对，因为我用想象的来设定。他一定很喜欢珠宝设计的工作，挺聪明、爱用力，因为你可能对，但对他来说是一个兴趣，可能也是一个工作的成就。对，可是因为一些因素，他放弃了。可是没关系，他回到自己的空间里面，做了很多这样子一系列的这个，我们说他的文创产品，就另外一条路出来。嗯，对，当然就像尼玛老师上段节目讲到盖，其实他会做，可是他也许没有通路，嗯，对不对？这个时候语义就有一个出来了，是出来了哈。琼英那个铁金刚很容易，毛是出来了，是走得退休这个老师可能拓展他的通路，嗯，对，那他就不是只是在家里的一个小空间去做自己的这个文创的这个产品，哈，所以这也是一件很值得这个赞许的事情。如果恭喜嘞，我知道这个是一个作品。你想想看，金不尼狗节目地图 Alice 少改蛮多老师的作品了，嗯，所以其实像我知道，像你们老师有提，我们有研习课程，对，对不对？这是一个可以交流的课程。对，我们有一个台湾女育研习所，那个地方就是可以有一些无论是就是你会员或非会员的一个交流的地方，或者说我们常常会办我们自己的一个研习课程，也都在那个地方。那这个也是一个叫做瓜妈教室，它原本就是一个手工艺教室嘛，那它也是认同我们这样的理念，然后就是把这样的一个场这么好的一个上课的场所提供给我们女艺，当作是一个就是我女艺的教学的空间，对对对，嗯，所以说啊，读该定读 A B W 走得很多很多的老师在里面，其实是可以好习或者是更学习 Mokyong 的工艺，可以这么说吗？对，有很多不同的手工艺都在那个教室可以找得到。那尼玛老师有去吗？有，在那边固定教学大概5-6年的时间了。对对对，那是一个非常温馨的那个教室，非常好。对，所以如果说大家觉得自己很该。没有耐心的人也是可以去尼玛老师那边训练耐心。我们什么都没有，就是有耐心。训练耐心，这其实不一定是就是成人的，可能是小孩子也可以玩，就是小孩子他就是也可以训练他的那个就专注力。像我们也有在那个星光三月啊那样子的一个做亲子活动，嘿，子东都省一个让家长一起来，然后一起来做这样子的一个就是。亲子互动的，哇，不错哎，所以其实它也可以是很专业的技术，很专业的技术的工艺的学习，但它也可以把它变得比较简单一点，比较生活化，然后比较亲子可以共享，对，所以这样的活动其实除了在教室里面也走出户外，对不对？就像刚刚历史公也到法国公司一走，对，对，很多地方啊，像有很多文创的这样子的一个活动，那我们也都会参加。对，大概是反正这种东西就是手工艺，其实不一定就是在家里这样做，你也可以在外面跟旅游结合啊。那我们也可以去旅游，然后带着我们的相关的东西，然后我们在这个气氛好的一个地方，然后我们也可以喝咖啡，然后我们做我们手工艺也是可以的。对，这也太浪漫了吧！对啊，所以其实不一定限定说你一定要在对生活化，现在就是讲求这样子的一个，其实艺术的东西就是这样，那就是无所不
在，那你的题材也是像这样子，也是台湾文化的东西，然后就变成你的一个创作的养分。所以我们不一定要闷在家里就是做创作，我们应该要多到处走，像尤其是女性，好，不一定就是在家里都闷着，这样可能会有忧郁症。对，那可能就是我们大家也可以一起，小孩子大了，渐渐大了，那有一点空间时间，那我们也可以走出户外，大家一起来做这样子一个，对对对，这样子一个集体创作也可以。其实有很多形式我们都可以去做，对，这也是我们女艺慢慢会想要做的这样子的方向，对，让生活更丰富多彩。对，而且带讲的历史讲的是像是大家的这个集体的创作，其实啊，刚才那个唐妮玛老师讲，其实也是有出国的哈，而且讲也是有出国以交流的机会，对不对？每一年，对，我们就是说，女艺协会就是让大家在台湾有一个平台之外，其实也把我们的视野带到台湾之外。所以呢，我们在已经大概参加三届了，我们就是有受那个厦门的邀请，参加他们的厦门文创博览会。对，那每因为除了去做展览之外，那他们每一年都有那个比赛。对，所以每一年我们在女艺出去的时候都会带一些成绩回来。哦，真的吗？取得不错的成绩。哦，那有妮玛老师这个一定啊，去年也是就是得了奖，得了一个铜。然后我们去年出去的话一共得了6件，对，4件2件银4件铜，对。其实我们是从国外红回来，好可惜哦，今天没有看到那个得奖作品，有吗？在这儿有，是不是？哎呀，怎么没后面这个？哇，这个是去年 Q 捏妮玛老师，对，去年10月底去厦门文创的，刚才说铜奖，哇，太棒了！我都没有发现这个，原来我后面是别有洞天，对不对？哦，有一个好漂亮。其实妮玛老师身后的这个也是很漂亮的作品。对，这个是用那个斯华洛世奇水晶的元素做创作。这个有去参加博览会吗？这件有去，但是就是参赛的话是只有刚刚那一件。对对。我想这一件作品如果有去参赛，应该也是。那当然还有机会。对，我们要保留实力，好，对不对？总得大家先拿出去，有没有6年去参加羽毛戏？本台高瑞第一，本台高瑞人是自爱的。当年春做得那都一只奖啊，你讲不懂那奖啊，是讲红红个东西，让台高瑞分享。哇，真的哇，老师。台湾之光，推班之光，恭喜！所以你看，这很有成就感哦。对啊，心情很愉快。所以这是真的是一个很快乐的工作。其实我们带起来，其实今年陆陆续续也会有活动，对不对？对，女艺协会嘛，8月22号，都因为松烟文创园区是哦，那一家公益大展。大家是都在那里啊，看那我们女艺协会的所有的创作者都会拿出一件像刚才的这么精彩的作品呈现给大家，大家来参与了解文创，台湾文创是什么？对，所以这个是目前暂时嘿停的半夜份嘿，8月22日，对，这有确定了吗？确定了，确定了，场地就是先瞧好了。对，所以今年改扮演女性呢，哈，虽然他有假张业了哈，我们讲亚地哈，改变场地那种动吼，很容易这个就找得到，所以他是先停下来。那乡亲朋友来分享的是嘿讲哦，扮演女性呢，其实是到你讲松烟文创该家庭公司做的看到动作啊，你是该女艺宝盒店都做的看到该作品啊，都做的都该变啊，你做的看到。老师，像那种得奖的作品会卖吗？舍不得，是不是？对，哈，我们盘的对不对？舍不得卖，这是一个历史的记录，自己对自己来讲也是要保留下来。对，那像安永改东西，其实很多今天改扮演女性，可以恭喜到松山文创也是可以好好来。是可以看到老师的得奖作品，对不对？然后应该还会有很多新的一个创作出来。新的一个创作，老师，你每个月的创作是看心情吗？那也是啦，那只是每天也都不停的在做啊，看心情，然后看灵感，这样是是不是？对，老师要怎么样来增加自己的灵感呢？其实像现在的网络资讯其实蛮丰富的，那我刚刚讲过，就是像北美串珠这个东西，它在美国加拿大那个地方有很多这样子的资讯，对啊，所以有朋友有兴趣的话其实可以上网络上去搜寻到很多更美的作品。对，那因为其实我在这个领域来讲其实还算是
初学阶段啦，对，那所以我还有很大的一个空间可以去学习创作。对，可是啊，但想还有你老师是谦虚了，可是我觉得这个其实文创一路走来都很辛苦。我觉得很棒的事情是推翻两年一直在支持我们的本土文创，对，因为我们其实是在培养我们的软实力。这个拳头很硬哈，但就是我们的软实力，有没有？走单羊狗嘛哈，所以 T C， 所以 T C 一路夯了很辛苦，因为第一，你有没有这样的通路？你有没有这样的管道？你有安用改偏推吗？台咖是不是能够认识你？台咖是不是可以认同你？认识你了，认同你，才愿意花钱支持你，支持你，这个很现实哦。你要动点心，我们不是说哦，我们支持，我们支持，哇，很棒，很棒 ，T C。就是你认同，你才愿意去花去支持这样的作品，对不对？因为这个是很现实的，老师是嘛，对不对？开店嘛，理想跟现实要同时兼顾了。是，可是我真的很惊讶哦的史青黑狗，就是常常你去逛安永改文创的商品的时候，或是像刚才历史拱的位，像中山区那一块很多店，你去的时候，你才会发现，其实原来在安永改推翻有这么多这么棒的人，哦，又俺都俺强感应，然后那些东西。其实，你说像衣服也好，有没有很多他的文创的这种自己做的这种衣服，对不对？图案，然后吃的其实也是吃的这个相关产品也有哦，木雕，对不对？石雕，对不对？木雕啦，雕刻，哎，你讲小古味啦，因为尤其是在像花东那一块的很多的那些，花东改编，他们有很多的这个创作感艺术家，他们的作品，尤其是他们还使用很多像漂流木，以走在那些大自然的元素，对那些产品，然后那个漂流木部分，它还有很多像花东那块有很多是石雕，对他们有很多这个小古改安利改创作品，其实你看到的时候是很惊讶的，很感动，在想说怎么会这么厉害，这安强，头发很无敌耶，对，所以根本你动不了哦，安利头个安利改节目。咋个了？诶，你家乡亲朋友咧，少个某强个文创个产品，像系你妈身上诶带来个哇，按酱个排列呐，然后讲就讲下历史中间啊，历史又少个像系小饰品啊，或者是诶你烟囱文创商品，就是尤其这是客家人的童话系列，对，所以基本你只是系动好个机会，不用按到个乡亲朋友的认识，所以咧，多谢阿咪，非常富聪思谋的李氏思谋，也非常谢谢你马老师，谢谢思谋你。哇，乡亲朋友好啊！希望又还没做第二家，比刚刚聊聊看到某强个作品咯。不过吼，时间够在动家，请乡亲朋友先聊下，立马查，等下天天一年润同线上来做润同了。